我教你怎么做生意。你说说看。看着小麦，你这小麦卖这么便宜啊？那不得亏死我进货价很。看这个顾客，等到他要买的时候，喂！你卖这么贵？但是他已经拿了，他没有办法。괜찮아요. 你这是黑店呀！你咋知道我这叫黑店？啊！来！可是你这样明目张胆的，客人怎么敢来啊？这不在国外吗？谁看中？那你看现在在国内了，你不炸了？